请给我你的电话，我们开个群组吧。不好意思，我打算要退掉这门课，我吃不消。因为我的关系吗？故意逼他退课，又让他回来上课，坏女人，夸张你，令人火大你。前辈说他是初恋，是何诺拉小姐吗？那个教授为什么一直乱摸肩膀啊？去年他也这样，突然出现，做了一大堆恶心的事情。那个教授，让先生回去，我们再继续去喝。你们自己去吧，他想要跟我谈一下未来的规划。什么？请不要再摸了，教授。周一至周五晚间八点，东森戏剧台第二次20岁。